Hello， 大家好呀！现在的清洁工具各种各样，不管扫地机、洗地机再卷，但是对我来说，使用率最高的还是吸尘器，因为它不仅能把地面清扫干净，还有缝隙、床垫、窗帘、楼梯、车内，甚至装修现场，它也依旧能轻松应对。但是吸尘器吧，也不是没有它的 bug。清理垃圾、打开尘盒前，我这个鼻炎新人一定要全副武装，直到我用了德尔玛 T50 Station 免维护吸尘器。到底谁还在说吸尘器不好用啊？现在居然连垃圾都帮你收好了。装修垃圾的粉尘简直就是灾难现场，多亏了它的3万帕大吸力，灰尘垃圾都被清理得一尘不染。清洁完放回基站，一键集成，居然清理得干干净净，自带大容量垃圾袋，再也不用全副武装去倒垃圾了。而且它是真的有在做有效清洁，普通光照下地面的脏东西根本看不见，但是它18倍滤光显尘，让家里的灰尘无所遁形，肉眼看似干净的家居然这么脏。新家装修接近尾声，下一步就是开荒保洁，这时候吸尘器简直就是主力选手，还搭配了7种不同的刷头，各显神通，多亏了它的大吸力，缝隙里的装修垃圾轻松搞定。带楼梯的房子，大家有考虑过楼梯的清洁吧？我家没我可以，没吸尘器可不行。它的除尘软毛刷还搭配了延长软管，柜子里再厚的灰尘也能轻松给你吸得干干净净。另外配置的其他刷头也都非常实用，除螨刷头可以定时清理床垫，无痕软毛刷可以清理电脑，地毯刷清理地毯更加彻底，车内的清洁也全靠它啦。对了，还有宠物护理吸头，宠物梳下来的毛发也能轻松吸走。这样的配置居然只要1000加的价格，不仅是家庭地面的日常清洁，床垫、地毯、沙发，甚至车内的清洁都离不开它，居然还不用倒垃圾。我建议人手一个。